嗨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剪辑师。今天在我的旁边的是 Jimmy。Jimmy 今天来，因为他有体态的问题，他每天开车4个小时，所以他的颈椎不舒服，腰椎不舒服。对不对？ Yeah，对的。对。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所以我们可以开始剪辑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了，来吧。I'm ready。Jimmy 的长短腿比较明显，我们看。我们开始剪辑吧。放松。对，很香。不痛啊？不痛。可以吸气，呼气，完全放松，非常好，特别好。还好吗？好。呼气，对，放松，完全放松，非常好，很好。吸气，呼气，对，放松。哇，还活着吗？可以，好。对，不错，很好。吸气，呼气，对，放松，很好。OK。Good。力度可以吗？可以吧。好。我会给你推 ，OK？哦，很简单啊。Alright， so 吸气，呼气，对，不错，很好。呼气，对，放松。哇，不错，好多了。你的长短腿差不多一样。你准备好打爆炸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，来吧 ，Let's go。So 站起来。Good。So 用你的鼻子鼻吸，鼻呼，对，放松。OK。吸气，呼气，对，放松。
放松。放松。非常好。讲解结束了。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感觉身体挺放松的。非常好 OK 非常好。谢谢你今天来这里学习我们的讲解。啊，没问题，谢谢。我和Jimmy 在 Chiropractic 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